荆棘谷是东部大陆最南方的热带雨林区域，这里自古以来就是丛林巨魔的势力范围。在1500年前，古拉巴什帝国因内乱分崩离析之后，人类的势力就逐渐进入了这片区域。这场内乱导致古拉巴什帝国一蹶不振。好在赞达拉巨魔在攻下祖尔格拉部后，并没有将对手赶尽杀绝，他们只是将那些狂热的哈卡信徒们驱逐到悲伤沼泽，就返回了自己的家乡祖达萨。古拉巴什帝国的丛林巨魔们在废墟中又开始重建自己的首都。第一次战争期间，基尔罗格死眼率领血环氏族入侵荆棘谷，这里的热带雨林气候让他想起了自己的故乡。这位年老的兽人领袖一度想要占据荆棘谷，但看到自己的部落死伤了无数兽人之后，他还是放弃了与丛林巨魔的战争，带领血环部族退出了荆棘谷。这场被放弃了的战争曾一度被兽人们引以为耻，纵然血环氏族转战暴风城，但内部的叛乱已经无法压制，这也逼得基尔罗格死眼亲手杀了自己的3个儿子和2个孙子。但昔日年轻时的基尔罗格死眼却是激进派的代表，那时候血环氏族曾遭遇亚人军队的入侵，他的父亲为了族人的生命，也在放弃祖辈们留下的栖息之地。为了继承血环部族的领袖，基尔罗格死眼根据传统进入圣地，他牺牲了自己的左眼，看到了关于部族未来的幻想。在返回自己的部落后，基尔罗格死眼毫不犹豫地杀掉了自己的父亲。每个酋长都得为了部族的利益做出艰难的抉择，但这一幕也恰恰是他父亲继承大位时看到的结局。在这之后，基尔罗格死眼率领自己的部族南征北伐，虽然这使其获得了战争之王的荣耀，但他也看到了无数年轻族人的死亡。伴随着年龄的老去，这位战争之王终于意识到循环不止的征伐毫无意义。在兽人们退出荆棘谷后，热沙财团看到了机会，他们趁机夺取了藏宝海湾。热沙财团是一个新兴的贸易组织，领导者叫马林诺格福格，自称为加基森男爵。原本的热沙财团只是一个松散的炼金协会组织，主营业务也只是炼金产品。在马林诺格福格和蒙特加兹鲁维加入后，这个松散的炼金协会组织发生了质变。第3次战争期间，蒙特加兹鲁维以部落大酋长萨尔老朋友的身份，一跃成为了部落最炙手可热的新星。他脱离了热沙财团，自己创建了秀水财阀，甚至还建立了吉齿城与热沙港。但马林诺格福格却远比蒙特加兹鲁维的经商天赋更高，他早在第1次战争期间就已经尝到了战争的好滋味。3次战争期间，热沙财团疯狂扩张，不仅拥有藏宝海湾和加基森，还在联盟与部落之间发展贸易，连通了东部王国与卡利姆多之间的物资交流。为了保障自己的航线不被袭扰，马林诺格福格对海盗组织也展现出政治智慧，在拉拢住黑水海盗为商船保驾护航之外，还严厉打击雪帆海盗的生存空间。这些手段充分保障了热沙财团的航线安全。这支第3方势力的存在，也满足了联盟与部落各自发展的需要。第3次战争之后，伴随着部落的扩张，萨尔所派遣的远征军也在格罗姆高建立营地，这也逼得暴风城必须要尽快将势力渗透进荆棘谷。在卡特拉纳普瑞斯托夫人率领的元老院坚持下，瓦里安乌瑞恩国王只能派出军队前往荆棘谷，但这次军事行动的不顺利已经远超瓦王所预计。暴风城的远征军原本将库尔森大本营作为基地，但在扩张的过程中，康拉德·库尔森上校所率领的军队与荆棘谷本地的莫什奥格食人魔发生了战争。这群莫什奥格食人魔的领袖叫麦佐斯，是一个双头食人魔法师，他使用一件神器心灵之眼控制了康拉德·库尔森上校的心智。被控制的上校不再听命于暴风城，甚至公然带着军队造反，这让一批仍然忠诚于暴风城的军官与士兵无法接受。他们在多伦上尉的领导下掀起了一场叛乱，试图推翻康拉德·库尔森上校的统治权。但是这场叛乱被迅速扑灭，无奈之下的多伦上尉只能带着剩下的人手逃入北部的山谷中，在那里继续建立营地，并试图恢复与暴风城的联络。可惜现在瓦里安乌瑞恩国王已经失踪，暴风城上下已经乱成一团，没有人有空顾及这支试图求援的队伍。在荆棘谷的丛林深处，总有一些人选择远离战争。赫米特奈辛瓦里就是这样的传奇猎人。身为一个矮人，他也曾为了铁卢堡的荣耀参与战争，但很快
赫米特就意识到，这样的战争让生命变得毫无意义。这位传奇的猎人进入荆棘谷的深处，他在这里写下了著名的作品《荆棘谷的青山》。这部巨著虽然讲述了一个老猎人的故事，但也启发了战争中的人们：生命不是战争机器的填充，而是要挑战个人的极限。自此后，赫米特·奈辛瓦里的足迹就遍布艾泽拉斯的各地。这位传奇猎人立志要挑战最强大的猎物，直到生命踏入归宿。这种思维也影响了一代代的人们。现在，不仅他的儿子赫米特·奈辛瓦里二世被吸引追随，也有无数冒险者放弃了战争。有些人并不喜欢以屠杀同类为荣耀。赫米特·奈辛瓦里二世的冒险队已经在荆棘谷组建，他们这些人将追随伟大猎人的足迹，再次踏足于艾泽拉斯的每一片土地。他们或许会倒在那些强大生物的脚下，但肯定不是死在同类的手中。关于这对父子的故事还会伴随着版本的更迭而更新。当这位传奇猎人逐渐苍老之后，也许他会选择成为一名马车夫，但冒险者们不要为时光而悲伤，他的人生不仅丰富多彩，还充满传奇。对于曾统治这片热带雨林的丛林巨魔们来说，所有的这些外来者都是他们的敌人，但古拉巴什帝国早已经今非昔比，巨魔们也无力解决掉这些侵入自己领土的敌人。一些极端者试图想要恢复祭祀古神哈卡的习俗，但夺魂者曾给予这个民族深刻的痛苦。另一些极端者则看到了兽人在第二次战争中展现出的死亡骑士，他们羡慕这种能召唤死去英雄的黑魔法，也开始研究并尝试用在人体试验上。但是复活后的人却只是智力低下的僵尸。譬如巨魔的长老们注意到了这些家伙，他们以赞吉尔为首，在逮捕了这些家伙后，长老们才发现这件事的真相，因为他只是在尝试用另辟蹊径的炼金术控制别人的精神。譬如巨魔的长老只是放逐了赞吉尔，还把暗毛不足的人质沃金的小儿子耶尼库交给了对方。赞吉尔也心领神会，用调制的秘药控制了耶尼库的心智。冒险者们不要误以为自己早就杀死了这家伙，事实上，流亡者赞吉尔的人生远未结束，他有一个宏大的目标，想要重新将荆棘谷的巨魔统一起来。在大灾变的版本到来之后，赞吉尔的神秘药剂还会复活高阶祭司维诺西斯，而他也会在很多地方下毒，将那里的居民变成僵尸。当然，如果你足够幸运，在荆棘谷的海边垂钓时，还会钓到一些装有求救信的瓶子。这是一个署名普巴尔公主的求救信，不过这位公主是一个牛头人部落的公主，她曾被赞吉尔所抓获，原本也要沦为试验药品的对象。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午夜，这位牛头人公主逃出了巨魔的监狱，但却又不幸落入了猩猩们的手中。虽然你可能无法理解巨型猩猩为什么要绑架公主，但据说这是暴雪用来致敬金刚的桥段。如果冒险者也想救出公主，那就势必要挑战岛上的巨型蓝棕猩猩穆克拉，这显然会是一个危险的任务。短暂的和平早已无力维系，第四次战争的阴影也仍然笼罩在艾泽拉斯的大地上。这就是在打开魔兽世界 1.1 版本所应该了解的一些背景。但翻开这个世界的历史，所有的人物只是沧海桑田里小小的一粒沙子。这个系列将带着大家回顾整个魔兽世界的背景、剧情和最新进展。所有的后续系列将按照暴雪官方的更新节奏制作。我比你们多了一个世界，不是一句口号或是宣传词。这个世界远比所有游戏都更为宏大，而那些英雄人物也在无数玩家的奋斗下，伴随着剧情的推进而逐渐成长。鉴于整个游戏的故事过于宏大，人物和场景也在逐渐成长，所以整个故事结构会按照场景来推进，以避免玩家过于超前地了解某些重要人物的未来。因为很多重要人物都参与了前3次联盟与部落的战争，这部分的故事会独立成篇，在前传系列里针对性讲述。如果大家喜欢魔兽世界的故事，可以点个赞支持一下，点个关注，可以及时收到我更多更精彩的解说视频。